哇，这个小弄堂感觉就像一幅画一样，大家看多么漂亮，古代的建筑啊就是美。岩谷什么东西来着的，已经塌了，我们进来看一下。哦，整个院子只剩下残垣断壁。地上堆满了废弃的倒塌下来的石块，杂草已经淹没了土地。大家看这种房子，这明显是七八十年代的新建的房子，但是啊，就是因为徽州人啊越来越少，而且城市化以后啊，很多人啊都搬到县城去了。你看家门口都有杂草把门了，这栋小屋不知道粉丝朋友喜欢不喜欢，如果喜欢的可以私信啊，我帮你问一下卖多少钱，能不能卖，周边环境特别好。哇，这里堆满了这个柴火，大家知道家家户户堆这个柴火它的作用是什么，有知道的吗？有知道的可以在评论里面说一下，不一定是烧火做饭的啊。我们一路走来啊，发现这个村子啊比那个坑口村啊，虽然说没有坑口村那么漂亮，老房子那么集中，但是呢这个房子的住户啊比那个还是较多的啊，但是呢也是多在老人家。年轻人啊整个一圈走下来基本上没有看到。这里又发现一个祠堂，我们去看一下它开门不开门。续武祠，进去看一下。哇，这个池塘这个院子好大，看这个续武池啊，它原名叫敦睦堂啊，是祭祀陈氏祖先的地方，也就是它的南宋进士陈鼎新啊，是这个村子的始祖，这个祠堂呢就是祭祀他的地方。忠孝礼义，天下臣士同源共本，看看还有龙啊麒麟啊这些祭器啊，但是呢这个正堂这个牌位啊，按照徽州的传统呢是不让拍照的，所以我们这个视频啊不拍它这个中堂。大家看一下前面有一个深明亭，我来给大家拍一下。你看逞飞为神主舞，我们一路走来啊，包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亭子啊，可以看到这个桃园村呢它是一个宗法社会啊极其严格的这么一个村子，它这一个深明亭啊就是用来啊警示后人啊。地上好滑，只够一个人通行。今天这个桃园村啊，它是位于祁门高速路口，是祁门三里镇下面的一个村子。这个村子啊，它呢是建于南宋时期，到现在呢有大概800年的历史了。
你看，刚刚还是下雨，这一晃啊，又变成晴天了。这个桃园村啊，它是桃园陈氏家族的聚集地。这个陈氏家族啊，他重商从艺，在历史上啊，出过很多的名人啊，不管是经商的，还是当官的，都非常的多。历史上记载，这个七品以上的官员在这个村子就出了64名之多。这里有一口三元古井，叫桂墩里井，啊，这个都有几百年的历史。门前有个小院子，怪漂亮的，看那雕工多精美。据说啊，这个村子以前啊是池塘最多的一个村子，有一村九池的盛况。不过呢，现在呢仅存的只有5座池塘了啊，好多呢都已经被拆毁了。你看这些老房子建得多好，可惜啊都没有人住了。这个祁门高速路口也好找，如果呢你对这个村子感兴趣啊，可以过来玩一玩啊。开车呢开到祁门路口，然后呢导航到陕里镇，最后呢再导航到桃园村就可以了。你看这个老房子，哇，底下都已经烂掉了。这都是因为这一块地方啊，在江南这个地方啊比较潮湿啊，下面都已经烂了，好多房子啊都没有人住了，都锁着门，该塌的呢也塌了。大家看一下这一家这个八字门楼，大气吧，上面还有这个梅花鹿和松柏的这个彩绘啊。这个门框啊也是采用当地的这个青石啊雕琢而成的，看。还有这里啊发现一个有意思的东西，应该呢大家都知道啊。看，泰山石敢当啊，他为什么呢在这个地方建一个泰山石敢当呢？啊，知道的朋友啊可以在评论区啊留言，看看有多少人答对啊。啊，你看这个小巷子多漂亮啊，人家仿古建筑，你再怎么仿也仿不出来这种韵味啊。好了，这一期啊是上一期的下集啊，如果感兴趣的朋友啊可以继续关注啊，点赞转发，非常感谢。